给了时间，我们的爱也输给了时间。天地万物都会输给时间，没有人可以逃过他残忍的凝视与审判。你高高在上的人生就是用来衬托我们活得有多低级。当初你在我下面大声呼叫，我不介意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以为你们姐妹间的小秘密就不恶心人吗？丛林般的敌意，潮水般的质疑，黑暗里我们依然挽手前行。我向你兑现你的承诺，说过成功就让我和顾里结婚。你要是真有你嘴里说的那么爱他，你就离他远点。你说话，你说呀，你说呀。也许我们最终都会成长为自己曾经最讨厌的模样，但在此之前，面对黑暗无边，让我与你并肩。